怎么样，和他聊得还好吗？聊得好就好了，我真怕他等会儿翻脸不认人。不会，他很乖的，你放心吧。来，你手放这儿，握紧了啊，这儿，这儿握紧。嗯。然后脚踩这儿。来，我帮你扶着。上。嗯、这里挺直，这里也挺直。哦。抓紧，挺直了啊。 对，这腿要绷直，脚尖踩这儿，踩稳了啊！这儿，你干嘛？公主，坐好了，臣教你。驾！驾！ 若公主可以，为何方才请教陈章，还与他姿势亲昵？太傅既然这么守礼，那刚才又是在做什么？臣与他不同。昨晚，臣已向公主表达心意，要求娶公主。可是我没有答应。你和陈章有什么不一样？不对，还是不一样的。陈章对我好，至少不是出于责任。 去比下口吧，谢谢。莫穆老师，您为了得到明威。 就如此心急，一点余地、一点表现机会都不给吗？之前我已明里暗里警告你数次，不要总是试图接近公主、觊觎公主，而你置若罔闻、自不量力，就休怪我无情。穆老师，现在是自由恋爱的时代，我是真心喜欢明威，所以我追求他。那您呢？您又是以什么样的身份阻挠的？是长辈？ 还是追求者。我已恳求公主下嫁，穆老师，您这太荒唐了。明威他答应了吗？既然没有答应，那我们都是追求者，是平等的竞争关系。我是不会退缩的。虽然公主未曾答应。 但你一定没有胜算，有没有胜算，明威说了算。 哎 <laughs>、yeah.。